2026年3月，一部几乎没有任何前期铺垫与大规模宣传的电视剧悄然登陆荧屏，却在短短数分钟内点燃整个收视市场。这部作品正是《My Mountain and Sea》我的山与海。开播仅17分钟，收视率便强势突破 2.0，30分钟后更是迅速飙升至 2.5% 以上，这样的速度与爆发力让无数业内人士震惊不已。更令人瞩目的是，在第2集播出时，该剧收视率达到惊人的 2.74， 一举刷新了 CCTV8 当年开播纪录。这不仅仅是一组数字的胜利，更像是一记重锤，敲醒了长期被流量至上笼罩的影视市场。平均 CVB 指数达到 2.226， 使其稳坐收视冠军宝座，并成为2026年首部突破 CVB 2.0 的作品。这样的成绩堪称现象级。在如今动辄提前数月营销、铺天盖地宣传的影视环境中，我的山与海却反其道而行之。没有流量明星的高频曝光，没有社交平台的持续热搜，它像一匹真正的黑马，悄然出现，却一鸣惊人。这种静默爆发的模式，让观众重新回归到作品本身。没有先入为主的期待与滤镜，观众在打开电视的那一刻，面对的是最真实的剧情与表演。而正是这种纯粹，使得作品的情感冲击更加直接，也更加深刻。提到谭松韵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甜美少女感青春剧女主。她那张几乎不会衰老的娃娃脸，曾让她在青春偶像剧领域如鱼得水。然而，也正是这种固定印象，一度成为她突破的枷锁。在我的山与海中，她彻底撕碎了甜妹标签。她所饰演的方婉之，不再是无忧无虑的少女，而是一个跨越30年人生沉浮的女性角色。命运的重压，时代的变迁，都在这个角色身上留下深深烙印。这一次，她不再是观众心中的邻家女孩，而是一个真正有血有肉、有痛有泪的灵魂。为了塑造方婉之这一角色，谭松韵付出了近乎自毁形象的努力。她放弃精致妆容，以素颜出镜，让皮肤刻意晒黑，呈现出山村女孩的真实质感。她减重至41公斤，只为让角色更贴近那个年代的生活状态。她不仅改变外表，更深入角色内心。从山区少女到深圳工厂女工，她用细腻的表演呈现出身份转换中的挣扎与坚韧。观众看到的不再是演员在演，而是一个人真正活在角色之中。这种不计代价的投入，是对表演最纯粹的尊重，也是她完成自我突破的关键。剧中有一场堪称经典的戏份，方婉之在养母去世后得知自己身世真相。按照常规表演方式，这样的情节往往伴随着撕心裂肺的哭喊与情绪爆发。但谭松韵选择了另一条更难的路，沉默。她没有歇斯底里的哭喊，而是用克制到极致的情绪表达，通过微微颤抖的眼神，缓缓滑落的泪水，将内心的崩塌一点点释放。那种压抑的痛苦反而更具冲击力，让观众在无声中感受到撕裂般的情绪共鸣。这一段表演被许多观众称为教科书级别，也成为整部剧最令人难忘的高光时刻之一。当我的山与海热度持续攀升时，围绕谭松韵的讨论也迅速在各大平台发酵，并逐渐形成鲜明的两极对立。一边是为她破圈成功而喝彩的观众，他们认为一个长期被标签化的演员愿意主动打破舒适区，本身就是一种极具风险的选择。而谭松韵不仅选择了这条更难走的路，还用扎实的表演证明了自己，这种勇气与实力让人无法忽视。另一边则是情感上无法接受的观众，他们习惯了她在青春剧中的甜美形象，那种轻盈明亮仿佛不染尘埃的气质早已成为某种固定记忆。当她以粗糙、黝黑甚至略显疲惫的形象出现时，这种反差带来的不是惊喜，而是认知冲突。这种冲突并非源于演技不足，而是观众心理惯性的抗拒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这种争议本身其实正是转型成功的信号。如果一个演员的改变毫无波澜，那往往意味着他并未真正触及观众的认知边界。真正有力量的转型，一定会伴随着质疑与讨论。更深一层来看，这种分化也折射出观众审美的转变。
一部分人开始渴望更真实、更复杂的人物形象，而另一部分人仍然沉浸在理想化的滤镜世界。谭松韵恰好站在这两种审美的交汇点，他的选择不只是个人转型，更像是在试探整个市场的接受边界。如果说情感评价带有主观色彩，那么数据则提供了更加冷静而有力的佐证。我的山与海播出后，一个极具代表性的现象逐渐浮现，观众年龄结构发生明显变化。超过 30% 的观众来自30岁以上群体，这一比例在近年来的电视剧市场中并不常见。这背后隐藏着一个重要信号，谭松韵正在完成观众层级的跃迁。过去，她的核心受众集中在年轻女性群体，尤其是偏爱青春、爱情题材的观众。而这一次，她通过更具现实厚度的角色，成功吸引了对人生、命运、社会变迁更有感触的成熟观众。这些观众之所以被打动，并不仅仅因为剧情本身，更因为角色所承载的时代记忆与情感共鸣。方婉之的经历让他们看到了某种熟悉的影子，关于奋斗，关于失去，关于在命运洪流中挣扎前行的真实人生。从商业角度来看，这种跨年龄层的吸引力极具价值。它意味着演员不再依赖单一类型市场，而是具备更强的抗风险能力与更广阔的发展空间。而业内收视保障的评价也并非空穴来风。当一个演员能够同时打动不同年龄层观众，他就不再只是某一类型剧的适配者，而是成为真正意义上的市场核心变量。谭松韵正在一步步走向这个位置。在当下这个被算法与碎片化内容主导的时代，观众的注意力被无限切割，影视作品也被迫不断追求快节奏、强刺激、高反转。在这样的环境下，真正沉下心来讲故事的作品，反而显得越来越稀缺。我的山与海的成功，恰恰提供了一种反向证明，观众并没有失去耐心，他们只是厌倦了空洞与套路。当一部作品能够提供真实的情感、扎实的人物与有温度的叙事时，观众依然愿意停下来，甚至主动投入其中。谭松韵的表演则进一步强化了这种真实感的力量。她没有依赖夸张的技巧，而是通过细微的情绪变化，让角色逐渐生长。这种表演方式也许不够抓眼，却更容易入心。更重要的是，这种成功正在悄然改变行业的价值判断。当资本与流量不再是唯一决定因素，当演员的投入与作品的质量重新被看见，整个行业才有可能回归健康轨道。从某种意义上说，我的山与海不仅是一部电视剧的胜利，更像是一种信号。无论技术如何进步，无论形势如何变化，真正打动人的永远是人本身。而谭松韵的这次蜕变，也为更多演员提供了一种可能性，只要足够真诚，足够坚持，就有机会在时代的洪流中完成属于自己的逆转与重生。